夫和妇顺，如故其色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性，有朋非亲，相视为忠。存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诚忠，国有真祥。军法惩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鼎裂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斗迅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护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器也，佩玉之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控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雨雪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佞臣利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湖中。宋末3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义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以事，无忠一心。公常子细，八卦蘆蕙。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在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自读八习，荡荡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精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整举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
老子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纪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敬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勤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重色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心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子宫。一心贯彻，心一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天灾勿忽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。莲花印证唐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集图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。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。头顶森罗七宝星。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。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望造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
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敬子女大洪诗察弥，婷，弟子王正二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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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点传师，谢谢林任，谢谢各位前贤给后学这次机会带读，也谢谢大家一起诵经，师姐读得很棒感哦。谢前贤慈悲啊！谢谢点传师。老赞哦，谢谢大家。明天是龙舟领任要开诵经的会议室哦，大家不要忘记哦。嗯。